1967年，李小龙应邀在长堤空手道大会作为表演嘉宾，首次展示了截拳道全接触实战搏击，对美国及世界武坛具有深刻影响和变革的启蒙。搏击中，李小龙与弟子们身穿全套防护护具。李小龙着重展示了截拳道的截击打法，主动进攻较少。与李小龙交手的分别是他的2位徒弟伊鲁山度和严敬海，此时他们已经与师傅进行全接触对战训练1年了。据伊鲁山度回忆，李小龙在私下从不排练，这场实战展示完全是自然的反应，是真实的实战。比赛开始，双方对峙，李小龙与对手保持一段较远的安全距离，这个距离足有 1.5 米。对于对手而言，这个距离下是很难达到的，但是对于李小龙来说，却是他自身最有利于攻防、最舒服的距离。当对手向前，李小龙便后退，他随着对手的移动而调整，始终在动态中保持这个距离。当预判到对手发动真实进攻意图的时候，李小龙便果断出腿拦截。注意这里李小龙起腿的高度比你晚出脚，却踢得比你快，对手被打了一个踉跄。再来看一个细节，对手这里使用的是垫步侧踢，前脚蹬地，后脚上步，前脚才开始踢，是3个动作，而李小龙则是后脚蹬地，前脚直接起腿，是1个动作，相当于用1个动作打对方3个动作。而李小龙之所以能做到这一点，是因为他的发力结构与一般的武者不同，这就是为什么李小龙可以做到后发先至的秘密所在。此外还有一点，李小龙能够轻松打截击的要点还在于他对距离的控制，在较远的距离下，他会更容易预判对手的动作。进入下一回合，李小龙敌进我退，对手打入，李小龙快速向后撤步，让对手1-2组合攻击落空。此刻李抓住时机出拳迎击，李小龙开始环绕走外围，在移动过程中，对手突然来拳，李顺势做侧滑步躲闪，同时挑手防御。李后撤步引诱对手进攻，对手打入时突然封手攻击，连削带打。这里通过假后撤步诱敌深入，躲开第1拳，封住对手后续的出手，并发动猛攻。由于前面已经多次后撤调动对手进攻，已经植入惯性，这次假意后撤正中下怀。在李小龙的弟子乔刘易斯的教学中，也是犯了同样的打法。 Makes a quick adjustment. Notice his position strong now. That's what I don't want. I'd execute another quick change up. He's 下一回合一段电光火石的攻防，含信息量极大。我们通过慢动作来看看其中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伊鲁山度使用了一记循序渐进的腿法攻击，出拳佯攻，前腿勾踢，爆发力很强。慢动作可以看到，这一脚是踢到了李小龙。而我们再看李小龙被踢中的反应，他顺势一个虎扑下砸，同时发动了一记顶膝，而对手此刻再次发动勾拳反击，被李小龙封手挡住，并还了一击直拳。在这段只有2秒的攻防中，李小龙被击中1下，还了对方3下，一记虎扑，一记顶膝，一记直拳，并格挡了对手的勾拳，1换3，不吃亏。比赛继续，对手向左右方向横移，李小龙将前手探起，以静制动。这个摆桩有点像三体式，前手瞄准对手的中线，像指针一样随即微微移动。当预判对手发动攻势的时候，果断出手迎击，连续输出，连摔带打。慢镜头看到李小龙第1下把对手打得踉跄，同时间又补了一拳，再接一招柔道大外翼，将对手摔倒，随即补拳。当然这一拳是假打留手了。对手下探，李小龙不吃晃，拉开做距离控制，等待对手进攻。对手转身后摆，李小龙准确截踢其大腿，同时拳击头部，
对手起身发动刺拳突击，李快速反应。当对手再次发动进攻时，李小龙则突然迎击，用身体最近的武器前手前脚组合击打。由于上一次进攻时李快速躲闪，对手第二记进攻便使用循序渐进法，标指佯攻勾踢打定，做远距离击打，却没想到被李小龙的抢攻打断。永远不要让对手摸透规律，变化无常是截拳道的精要之一。低位侧踢截击，紧接一个小擒拿，不过没有成功被对手挣脱。哇！一记漂亮的迎击爆头，对手直接被击倒。注意，李小龙在击拳的同时，左手也在做拍手，打掉对手的出拳。如果不是带护具，这已经就被 KO 了。这里辟谣一个谣言，就是所谓的轻实战，这根本不是轻实战，就是一场正常烈度的全接触实战展示。只不过李小龙全程不主动进攻，一直让对手攻击打反击罢了。这记重拳让伊鲁山度无法比赛，双方行阵翻里退场，换下一位选手严敬海上场。第二局开始，李小龙没有休息，直接开打，对手一上来就发动抢攻，被李直拳打退。对手再次进攻，李小龙前腿勾踢击头，紧接1-2组合拳迎击，对手被打退，瞬时间李小龙再来一记高踢，威慑感十足。李小龙环绕到另一侧，再一次被打退。慢镜头我们看到，这里李小龙使用了低位侧踢截踢脚踝，同时击拳。注意看，他的左手也同步拍掉了对手的出拳，真是攻守同步。截止到目前，李小龙已经多次展示了封手攻击，连削带打之法，谁说的封手无用论？李小龙一个虚晃加侧踢，后退中出拳。来看这段攻防，对手猛冲过来，李小龙格挡住对手来拳，同时踢腿反击。李小龙开始边游走边打，这一段打得有点像拳击手。注意这里双方有一组换拳，慢镜头回看发生了什么。严敬海使用循序渐进攻击法，低侧踢加直拳打入，李小龙拦住其出拳，并直拳反击打中对方头部。由于护具的保护，让严敬海中招之后还有余力发起反击，便勾掌掏击李小龙小腹，形成换拳。再注意一个细节，李小龙此时左手压住了严敬海的大臂，消减了力度，使其只能碰到李小龙，无法形成打击感。由于上一次终于是碰到了李小龙，这里严敬海故技重施，再次使用低侧踢加直拳的组合打进，不料被李小龙识破，直接一记直拳抢攻，并补上一记摆拳。直拳加勾踢将对手逼退。李小龙控制节奏，轻松打了2次反击。与对方博弈，你进我退，就是让你打不着。李小龙突然一记高腿爆头，又快又冷。李小龙在整场搏击中，他的前手一直这样举着，一是手臂伸直可以控制距离，阻拦对方打入；其二就是可以用作虚晃引诱，制定陷阱。李小龙就这样举着手臂引诱对手过来打。在搏击中，双方互相击打手臂，打破防守是很常见的方式，而对手恰恰中了此招。在对手击打的同时，李小龙突然抽手做高位勾踢，用掩手掩护了他想做高位踢击的意图。回看整场搏击，李小龙攻守同步，在距离控制、时机把握、心理博弈方面，都可以说已经达到了炉火纯青、出神入化的地步。李小龙这场搏击演示不仅仅启发了美国空手道界放开规则的束缚，从点到为止的寸指全面转向全接触的现代自由搏击时代。
而更重要的是，李小龙他所展现出的其极高超技术本身，是世界上所有的武者，包括爱好者们永恒沿袭不尽的瑰宝。